我们大家请合掌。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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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无上甚深微妙法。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愿解如来真实义。各位比丘，各位比丘尼，各位沙弥、沙弥尼，各位居士，大家阿弥陀佛，阿弥陀佛。请放上。我们上一堂课呢，跟大家谈到这个第二啊，入愿时啊，也就是或者。以地方为名叫入院，那么以经典为名的话，有时候也称为阿含时，啊，那这一时啊，就是我们从上一时呢是上一个阶段，是因为因为众生呢不受教啊，那么这凡夫的众生因为久忘了自己的佛性，那么对于大法呢。是就近的佛道呢，这个没有功德法财，所以呢听了之后呢，就是惊愕嗔怨大患，那不能受法的利益，因此呢，世尊就是引大师小，那么呢这个隐藏了这个大乘就近大乘的佛法，那么呢，施与这个什么声闻乘、小乘的教法。那么小乘所谓小跟大，是指的说，发心有小大，成就有小大，那么发心小大是指我发心只为自己的解脱生死。努力，那么就小，那么知道说，一切众生皆解脱，或者就近的，这个从利益众生当中呢，成就自己的菩提，那么这个是大。那么成就上的小跟大呢，你只是成就自己的出离生死这件事，跟成就呢，佛性的。就近正德，这两件事情是不可同日而语啊，是好像是晚上的萤火虫的灯光啊，跟着太阳啊，夏天太阳的灯光来，灯光的亮度来比啊，那是完全无法比拟的。那么他为什么会这样？那么你可以说前面讲说没有缺乏功德法财，这个久久忘失的这个自己的。这个佛性啊，那么那他为什么只求自己呢？因为在他的想法或在他的感觉里头，自己的生死轮回啊经不可怕，在生死轮回当中很可怕，我还是要赶快脱离这个个人的轮回，这种苦。这有点像说，我在梦中看到老虎，我觉得很可怕，我那时还让老虎。我打掉那个老虎好了，这是声闻人是这样子的，在理上面道理的比拟上就是说，哇，这个老虎要咬我太可怕了，我可怕，老虎是真的，所以我要赶快离开那个老虎，所以我把老虎打了，山中没老虎了，我就平安了。但是终究老虎是梦中的老虎，害怕的也是梦中的人。其实最终如果不害怕老虎的就近方法就是你醒来不就没害怕了吗？醒来就没事了吗？醒来的无人无虎啊，这梦中明明有六趣啊，绝后空空无大千，所以没有绝后空空无大千，你梦中才有人凡夫众生佛这样子的一个这样子的差别。那么醒来之后空空无大千，
醒了之后原来没凡夫也没有佛，没涅槃也没有生死，这他能了解这样，所以是证无所得，证得那个无所得的证。照说证应该证一个什么东西，结果他后来发现原来无所得。那还有一个比喻，就是说你在河里头，你在湖里头啊，那么呢把左边的水捞到右边来，你坐在一条法船上面，把左边的水捞到右边，从来这个水也不增不减，你是很忙啦、啊，啊，修行看起来是很忙的、啊，最后完成，不过就是醒来啊，原来不增不减，啊，无多无少。古来有人禅师开悟了，开悟了之后啊，很欢喜，当然他不是很嗨啦，很疯狂，不是，他是很自在了。人家问他：“哎呀，老禅师啊，你悟得了什么道理？”我说：“我告诉你个秘密啊，是这样，原来啊，比丘尼是女人做的耶！你看，真是神经了，比丘尼女人做，大家都知道啊，对不对啊？你看不增不减嘛，他悟了个什么呢？悟了一个人间原来无多事，本来就没事。”所以他也不是三头六臂啊，也不是哦，这个突然间身体变很大，变很小，死的时候全身舍利了啊，然后怎么样？然后或者是啊，飞天钻地，哇，这特别哦，怎么样？会飞天，坐飞机就好了；会钻地，那挖拿挖土机挖就可以了；会放光，那电灯一开就放光了。你还练那么久吗？啊，还要需要禅定练个三五年啊！你看我很厉害，我能放光，能放光又怎么样？业力一来，你还是随业力而去啊！啊，是这样。我们上师，我们师父好厉害哦，化红光耶！这那他比世尊还厉害，是世尊就是死掉嘛。其实就在这最平常当中的正见，什么正见？无生死，无轮回。无涅槃法，所以一切用功都是无功用道，用功没用功相，用道恰好就在道上，这是大乘法的修行。所以他并没有所谓降魔，八相成道当中啊，大乘八相没有所谓降魔，没有杀魔降魔这件事，哪有魔？没有。镜中的镜中，我把镜中那个老虎给打死了。镜中老虎，镜中老虎打，镜中老虎怎么打？你打了不过是把镜子打坏而已，是这样。哦，这一次，这是大乘法所理解，但阿含人不懂啊，他觉得哇，老虎好真，非得把老虎干掉不可。他把老虎打了，能打死老虎的是谁？梦中的，能打死梦中老虎的人是谁？难道是没睡觉的人吗？没睡觉的人能够去打那个？梦别人梦中老虎啊，可以啊，当然不能，还是睡觉的人。所以打掉了梦中老虎的那位老兄还在睡觉，所以没有证得大波涅槃，没有证得佛性，这就是声闻人。所以声闻人他还在梦中觉得哦棒，老虎死了，他忘了他自己就在梦中，他才有机会说这个话。所以他证得涅槃，而且有涅槃性。所以有五分法身，戒定慧解脱，解脱之见，他还有解脱，还有解脱的之见，之见立之无明本，他就立一个解脱之，解脱的理解，这样，然后这就是声闻人。所以说声闻人，有种种的用功啊，怎么样？他就是有明确的目标，解脱生死。大乘人当然。假名说他也会告诉你，生死可怕啊，这个人间不可靠啊，妻子儿女啊，人间地位什么都一点都不可靠啊，告诉你要离欲啊，这没问题，就是告诉你，因为你还在梦中，当然要告诉你的梦中的人说，不要单乐于梦境，马上梦中老虎就要来了，好，这个时候啊，你才会懂得出离，懂得离开，哈，这是没问题的。但是这个话是对那个一直执着在梦中的人讲，真下修下去的时候其实是让自己梦醒而已，所以我们假名说要远离生死，远离生死，其实到了大乘来，你只让你远离生死，只是让你不要再耽染耽乐于世间，
啊，不想不修行，贪爱世间，只是让你这样做而已。他不是叫你真正的说有个生死可离，是要你去修，修到你知道没有生死可离。哦，这是大乘的修法。所以假借凡夫的感觉或凡夫的立场说你要出离，但声闻人不同，声闻人不是讲出离，他讲厌离，真的当作那个厌烦厌倦的，我要真的离开。所以他是很坚固的视生死做冤家，要离开。那么这个就叫小乘，所以引大思小，知道这样的，因为他修不来嘛，啊，只要跟你讲，哎呀，这生死是苦啊，啊，那就修吧，啊，称愿大患了，你，然后别叫哈，别叫，好了，我告诉你哈，你自己修一个离生死的，这样你自己得，这样总可以吧？啊，是这个意思，但你自己得，就是那个穷子啊，后来怎么样，就教他去除分算了，你叫他来这个企业总部。啊，继承这个什么呢？这个大长者企业总裁的家财，啊，万贯家财跟大的事业，他受不了，惊得惊死。他说：“我是穷人，我皆有，我怎么可以做这种事？我怎么有能耐？”你跟他讲你能，他说：“我不能。”就跟他讲你能成佛，说：“那我可怜，我烦恼到不行了。”对对对对，啊，最近为情所困，快抓死抓狂了啊！你不叫我修行，那是不可能的。就好像我 Facebook 跟他讲说，欸，你不要自私哦。那就说，那不自私怎么快乐呢？不自私怎么可能呢？啊，他跟你这样讲，一样的啊。那么怎么办呢？好了好了，那就消除自私吧。你去消除生死吧。欸，这个他就安稳，暂时安稳他那个心。入愿死以后，阿含死，就是在这个境界之下讲这样子的话。完全讲一个修自己，啊，说你有苦，说你痛苦啊，你痛苦，我不跟你辩论啊，你真的有痛苦，哈哈，那我教你解决你的痛苦的方法，啊，是这样子的一个教学。那入愿，那这是这个什么样的 境界之下，佛陀开始这样讲呢？就是当时世尊在菩提树下，众叛亲离了，他自己还没有证得，当时视线的还没有证得啊。视线虽是视线，他还是真的演那个戏，而且真的心情上是投入在那个心情上的。怎么说呢？嗯，视线呢，绝对不会自己先知道说，我是佛，我就往去搬西方看，不是这样，他会视线的隔音之谜这样子啊，我都不知道哦，很苦。世尊当年就视线哦。四出城门，看到生老啊，这个老病死，还有修道，分别看到这四种境界。尤其看到第四个城门，看到四游城门，那么四次出游啊，在城门外看到这四件事情。出生没去看，就老病死看了之后，哎，又看到有人修道的自在啊，他发心要修道，好，然后就偷偷跑去出家。就是跑去出家之后呢，他的父王呢要他派了五位大臣，都是他的亲戚，而且是长辈有的啊。那么呢，在辈分上有的还是他长辈啊。那么要他回来，他不回来。后来进放完，他父亲呢就说：“不然你们就陪着他修吧，哦，保护他好了。”然后陪着他修呢，修了六年苦恨了，哇，日食一麻哦，乃至于这个种种的外道的苦恨。天底下最难的苦恨呢，通通他修了，修了啊。后来他因为这样子呢，修苦恨过逼紧了，而且逼身体的苦。固然呢，苦恨在某些意义上是能激发道心的，啊，激发道心就激发你不懈怠，啊，愿意吃苦。因为修道本身呢，是有一定程度的逆你的自在性，啊，无论大圣小圣都这样，啊。你能修到啊，人家有你也有啊，人家在无欲自在，你也在跟着无欲自在啊。然后你说你又修行可以受人家供养，受人家尊重，天底下没有这种鱼与熊掌兼得的啊。那外道的典籍说，哎呀，上帝如果在这边关了一扇门呢，就会在另外一边开一个窗，在那边开一个窗，就会在这边关一个门，
就天底下就没有那种，没有那种哇，这个又聪明又智慧又庄严又怎么样，然后天底下好事都是他身上有的，没有。那修道也是这样，你这个凡夫修道，你不可能说你嘴里讲修道，好像又能解脱，那五欲呢又能自在，没这个事，没有这个事，没有这个事，并不是你要去牺牲五欲痛苦来换解脱，不是这个意思。而是说，你身为一个凡夫，你本来就是我执众，我执，这个很重要。我执众的这样我执这样状态呢，就有两种样子会在表现，一个就是放逸，一个就是享乐。五欲欲望，我执的一个最大表现就是欲望自在，欲望自在。再来就是要放逸，放逸本身就是一种欲望了，啊，财啊色。色名食睡，这个食跟睡就是最大的放逸相、哦、你看那个电视，这个国外的国内的电视到时候一定演什么，一定有当你旅游哪里吃美食世界啊，然后那节目主持人就要演那个特写啊，吃下去那种哦，好好吃好好吃那个样子啊，然后你就赶快打那个啊电那个电话啊，0800多少多少，赶快订那个好吃的，就是这就是放逸相、哦、然后到哪里去哇美景怎么样怎么样，那无非就是享乐，无欲自在享乐，享乐享乐相，说我执一定有一个享乐，享乐那是放逸，那享乐放逸其实是合在一起的，那就是无非就是以我为中心的这种欲望，这种满足，那越满足欲望就越强，情爱本身说，哎，一男一女的爱，没害人，没杀人，那为什么会是他会是他会是他会是众戒呢？啊，为什么？为什么会这样？而两人呢、这个身心成熟，他就会去阴阳调和，生小孩，哦，那就没害人啊，那为什么不可以呢？因为他是没害人，但是他害了自己的什么？自己的无我的解脱性啊。哦、你越有这个爱，那个人来爱我，我来爱他，然后就越来增长自己的爱然心。这个爱然心一增长之后，你永远见不到你那自性中的清净自在的佛性，因为佛性是与什么？与自我爱感是不相应。你抓了那个的时候，你就看不到，就像你背对阳光，你永远看不到太阳嘛，是这样。好，所以。当然要一定程度的苦恨，可是苦恨过头了，那盲目的苦恨没有智慧，哦，只是苦恨，这也不对。这苦中知道苦是要逼自己啊，看透放下那个我执。我为什么我们在大太阳底下我要朝山？我在屋子里吹冷气、吹电风扇，然后我拜佛，我也可以观想啊，可以啊，是。但那种观想，在没有压力的情况下，那种观想是、哦、好像哎，他替你准备好了，来想一下，想一下，这样都不深刻。可是外在的痛苦，拜下去又热又烫，周边的乌烟瘴气，头顶上要不就下雨，要不就是晒太阳。这个时候这么样苦，你还要这样拜，那你再不专心，你会受不了。你不反问自己，那是为什么？你拜不下去，那么你借由这个拜当中，你来看看你的肉体，以前喜欢自在，喜欢吹冷气的，现在我就不吹，看他怎么样。这个看他怎么样，就逆自己的贪爱相，逆自己的贪爱相，这样来看自己，不贪爱又怎么样？不贪爱自在哦，不贪爱我赢过他了，我常常赢过他的贪爱相。哪一天你那个540的丈夫、540的老婆出现在你面前，化作你的什么呢？护持你的三宝居士，哎，你就会习惯，哎，这个人我对他特别有感觉。错了，这样不对，这是贪爱相。那你就会把那当时拜火香、朝山的那种意志力啊拿上来，你不需要去佛。你遇到这个境界的时候，你只是一个凡夫，可是你训练过那个苦恨，就提上来了，那提上来就不为所动了。啊，世间凡夫一看啊，
特别有缘，三两下结婚去了，你爱我，我爱你，就结婚去了，因为你没有训练那个心智嘛。所以说讲起来都说啊，要合理教育，合理教学，不要打骂。是啊，打骂是什么？骂就是侮辱他的人格，打就是什么呢？让他的身体发肤，那自我爱最强，身体发肤呢，是吧？受伤，然后看你要不要，要不要放下，看你相不相信老师、师父、父母给你的道理是对的。他就是要让他这样子从这个我执当中啊放低。小孩子不懂嘛，他就说贪爱要做错，你好好跟他讲，他还是要做错。好，我就让你在做我自我贪爱的东西，情绪上的自我贪爱，我就骂你，肉体上的自我贪爱，我责罚你，打你，让你痛，让你恐惧。刚开始是恐惧，或许你不懂道理，但是至少你恶法不做了。长大了哦，你会感激说哦，人家这样做是对的。我有一个比丘尼学生呢、啊，那有他父亲也来护法。那有一次，我看他在搬东西搬搬，他说：“师傅，我要赶快回去了，我今天有事。”我说：“啊，那你赶快回去。”可是你什么事这么重要？我小爷我们老师要来，今天大伙儿同学会。哇，你哪是外黑啊？还你同学会哦、啊？哇，那我在想说，你的朋友，你的老师还没死啊？他说：“还没死。”我说：“多少岁？”80多哦，80多，什么老师啊？小学老师，哇，那小学老师哦，那你小学老师，小学老师对你很好，不好，我说这样不好，那他日本老师，他的小学老师是日本老师哦，当时日本人还在统辖的时候，我说那对你很好，没有，他说这样不好，哇，他很凶啊，脾气很坏啊，很暴躁，我们都是小孩子，我很爱闹啊，5、6年级很爱闹，他都嘛打我们，怎么打？过肩摔啊。抓起来这样摔啊，这样摔到那个鼻青眼肿，是这样子、啊。那回去的时候，爹娘一看，你哪里跑哪里？他都不敢说的，骑脚踏车摔倒的，是、啊。但妈爸都把知道，哪有摔成这样的？一定都把，那你不乖哈、啊，要去拿棍子来打第二次。为什么呢？你居然可以被老师打成这样，可见你多坏呀、啊！一定让老师非常生气。阿内德小阿第二波稳住，啊，盖小帕再打。现在不是这样，现在啊，小宝你怎么这样啊？被老师打的，好、啊，给啊，来给老师葛，去告老师去了，去告老师了。啊，然后我们伟大的、那个，我不好意思骂了哈、伟大的那个教育部呢，他也跟着学这样。老师要记过什么？所以现在老师各个是洁身自爱啊，完全自保。哦、你嘿，领导的囝还要死要挖伊的代志，我干嘛骂你？那现在小孩子，你不能打，你不要说打，你敢骂他？某某人怎么睡觉啊？啊，给我站起来！他马上就拿着那个手机，马上录影存证。老师，唔通想起快乐哦。你在骂他，他这样子，他当场这样做，你继续生气吧，生气你就准备你老师去关。今天教育是这样，颠倒。那我看那个老先生，嚯、哦，那一脸幸福的样子，真的，他跟我做完那讲起他老师过肩摔那三个字的时候，好幸福，好满足哦，哇塞，为什么会这样？因为、那是爱的表现。但他感觉是这样，所以他要去约，他要去机场载他老师，所以他赶得从埔里过去。他那时候我母亲在这边啊，他来帮忙搬什么的，他赶得从埔里过去载他老师。他老师80多岁，我说阿丁奇冲上，拼酒，拼酒回来了，好像在台中哪里聚会了，大伙儿啊，继续跟他老师拼了啊！这次不是拼过肩摔，拼酒啊，这就表示他们每一年都聚会。你看看。老师这样打法的结果呢？结果师生情谊那么好，我们当然不是在提倡一种疯狂 crazy 的那种疯啦啊，这样乱打，这样子虐童啊，不是，不当然我们不是在用这种方式在提倡，但是呢，那就是让他苦。所以以前的人，你看看以前那一代的人啊，现在60岁以上的那些企业家了，什么样样，哪一个不是光着脚丫子啦，被爸妈追的打了，追的跑的啦？就我就是，我被我妈追的打，就常常让你没让耶，
这样子，常常今天没被追，明天就被追着打了，是这样，常常是这样子的。而我被打，打成怎样呢？全身脱光了。全身脱光，拿那个什么袖蛇烟嘛，袖蛇烟就是那个竹扫把那个尾巴，那个竹笋炒肉丝，这样打，打到全身都是滴的血，啊，滴了血之后啊，开始擦血，擦那个双氧水啊，再痛一遍，这样，很好啊，今天还是很壮啊，头好壮壮，还是 OK 的。那为什么会这样子？那像那个过肩摔，那简直就是摔到那内出血了。他们说他常常会被摔到内出血，回去都不敢讲。讲的不是说爸妈会去告老师吧？爸妈再打第二次。现在人家那个时代是这样，尊师重道的同时，不会听小孩子的话的，他是听老师的，好，然后知道老师替我们教才会这样。那人家是这样想法，现在社会颠倒了，变态了。教出好小孩吗？你看教出好小孩吗？没有，完全没有。今天台湾的政治。那个经济还能够撑一下下，哪一个公司都不是五六十岁以上的人在撑的，二三十岁没有，因为文化不同，所以小孩子那种溺爱啊，然后又加上没有一个中心思想，西方或许他们没有这样做，但是呢，他们有一个中心思想，他们有他们的上帝的信仰，所以他们错了坏了还是有一个很大的一个内心的责罚的。小孩子台湾小孩就变成没有，你要是没有佛教信仰或者什么宗教信仰完全没有了。因此苦恨本身就是一种内在的那种忘无我的训练是需要的。所以世尊当年在鹿苑时代呢，他就展现出这种，也就是说声闻法时代里头他示现的他修苦恨，但是终究是因为外道的苦恨是只有苦，但是没有解脱的正见法，这也不行。但不意味着佛陀就不接受苦恨，比如说佛陀的大弟子迦摄尊者，他就是有苦恨的，苦恨第一，他的苦恨也是修很苦，因为苦能够激励道心。哦，所以修道人本来带三分病修行，病身体的病，心理的病，心理的病就是苦。主要就是苦，要苦你才会收敛，要苦你才会知道无常，要苦才知道世间真苦。不然你就活着，你就一直觉得一直在什么，一直在讨便宜。哎呀，还好吗？我还没有老到不能走了，那再晚一点再修行好了。啊，还好吧？我现在已经老了，反正也不能修了，那等下辈子吧。你就是这样子，你这样子，你就在一直在偷，一直在偷，啊，偷了谁得？你又得，没有得，最后是阎罗王得了啊！阎罗王好好把你抓去，好好拷打逼问啊，牛头马面，好好的制裁你，你没得利，没得利益啊！所以就是因为这样子放逸，所以那种一定程度的苦恨对自己的修道是有帮助的。那么当时世尊呢，是修了苦恨。不过我说过，太过了真的是不行。但是这五位护法者啊，可不能这么认为。他远远看他啊，他已经吃牧羊女的那个羊乳粥了啊，他不修苦恨，他把苦恨当作价值，那这当然不对。苦恨是手段，不是价值，不是最终的目的。他是来历练自己的心，他真的是有必要。所以修道人真的是要吃点苦头了。啊，已经圆寂的白云老法师他说：“修道就是找自己麻烦了。你想要怎么找麻烦？啊，吹了冷气，吹了电风扇，然后遇到热啊躲起来，遇到冷哎呀赶快躲起来，这样你能找什么麻烦？啊，就是在苦乐逆境当中，让自己吃亏，让自己受苦，让自己受害，让自己难堪，甚至让自己生病。当然不是说没事我就搞生病，而是为法忘躯。”哦啊！你在大雨当中拜佛啊！哎呀，那是朝山也可以换时间呐、啊，不用在台风当中拜啊。只要不是说山崩地裂、土石流啊，你不要在土石流前面拜，大可不必如此，大可不必如此。你是要把土石流拜回去是不是啊？啊，当然不必要这样搞啦啊！人这样就搞了没命了，你这就不叫苦恨，哈、啊，也不要在马路中间拜了，让车子来撞，当然也不是这样。那一定程度的安全是要的，不然就连菩萨戒都没守了嘛，哈。可是吃点苦头，
下雨啊，我已经说好了要拜了、啊、那你就先下雨一天过一天了，那样那就不行啊。那下雨下雨没不会死人嘛，那顶多感冒而已，好拜了，就这样。当然，如果说你已经是肺结核了，支气管炎很严重了，已经都咳血了，这个时候你下雨你还要继续拜，那你无非自杀嘛，这样就不对了，是不是这样？啊，你平常用啊干那牛诶，那这些啊起来好啊些戏哦，啊那当然就要去做啊，那就要去拜。要看，还是要看状况了。就是他的苦恨的中庸、中道苦恨，讲的是中道苦恨。所以世尊后来吃那羊乳粥，原因是要走中道苦、中道的修行法。中道的修行法究竟还是苦的。出家就是以苦为德、为乐的、为自在的。我就是这么贪爱，所以现在来吃苦，来让自己消除业障、消除我执。我就这么样，哎呦，皮肤啊白白嫩嫩，好，刚出家，师父又叫你去搬石头，没事儿你就给我搬石头，就搬，你就给我搬，然后石头那每一块砖上面都有那个水泥啊，他就叫你，哎，为了这个这个节约啊，你把那个水泥给敲掉。我师父当年呢、啊，我住的那个祖云老法师的纪念那个他的疗房的外面墙给倒了。他就说：“哎，你那墙那个砖头一块一块把水泥给敲掉吧。你看水泥一块才一块钱，那么我敲一块呢要用两小时，请个小工来的话，一天好歹也要1800。那这样除一除的话，我一天根本我要是老板请我的话，根本我就了到了，对不对？1800一天我可以弄出这个1800块的或者900块的那个砖头啊，那就请我敲的话，只敲出20几块，一天只敲20几块，这样哪会值得啊？但是我师父还是这样干了，我知道他在磨我，哎，这样很好啊，敲嘛敲，一不小心敲到手了，我就知道打妄想才会敲到手，敲到手很痛，你很爱自己是吧？你就会自己反问，这就是适当的要修的人也要知道那是什么意义。你要动其体肤嘛，你要让他匮乏，让他精疲力尽的当下去看看他的你那颗心是什么，不然你就是一切爱染相啊，一切很满足相啊。哦，这里不能碰，那里不能累，这里不能流汗，那里不能流血。哦，样样的哦，要自在，要满足你的自我身体的爱就很坚固。哪里能为法忘躯？你怎么能忘躯呢？躯就身体嘛，你怎么能忘躯呢？哦，当然我也常强调说啊，出家人身体也是要照顾一下，因为你都已经晚出家啊，现在大概男生都要当完兵。未来是不必了，但是你都要成长到成年人才能稍微懂一点无常，然后来修行。都已经20几岁，你要古德都10几岁就修行，乃至于还不到10岁就修行，你就少人家修了10几年，还加上在世间学校读书那些污染相，那比古人多得多的吧多少？那么这么污染颠倒相已经这么多，那你就早死扎戏啊！你准备修多少？你这个修不到，你还要，更何况你要修到一个程度为佛教做事呢？啊，你自己修到还没修好就已经病恹恹了，然后呢，你还要巴望你来帮助佛教住持佛法吗？当然不能。所以怎么样，多活几年吧，为佛教。啊，这个是我也提倡的啦，我也提倡，但这不意味着不能苦恨，还是要苦恨，还是要苦为法忘躯这样子。那么阿含时特别就在修这个。所以世尊视现这样，但是因为吃了羊乳粥之后被误认为他退道，然后大家不理他，不理他的时候他已经真正证得成佛了，站在菩提树下真的成佛，他自知自证了知了之后呢，哎，他知道他这样他所证得的没办法讲，因为古来印度没这个概念，他没办法讲，他不想讲，他所证的真正的是大乘法，他不想讲，他就在定中啊，37日，只把这个大乘法对什么呢？对这个九修无量无边的大菩萨，地下天上一般凡夫见不到，因为我们的业感跟他不一样，他在界外了。好，那么初禅、二禅、三禅、四禅，天里头或者地底下的，或者虚空中或他方世界有缘过去做他弟子的，《法华经》上讲。下方上行等无边的菩萨、那么呢都来汇集
然后对他们只讲大乘法。他知道，但是对人间的人，他知道哇，人间人真的是我执贪爱那么重，根本没办法懂，连解脱都不懂了，连修声闻法都不懂了，那么就是没办法讲大乘法。在讲了三七日之后呢，哎，因缘讲完了，他们退了。在远远的这 五比丘，那时候还不是比丘了，这五位护法者呢，哎，看着他呢就定在那里三七日，他也不知道，他以为他还在那修定而已。那他们在远远的地方就说好了。他要是出定出来，我们不理他，因为他退了，他退了，他喝了羊乳粥退了，这想法是这样。哪知道他这个三七日当中，一方面讲华啊华严经，一方面法华经上说，一方面也是什么天人来请求诸佛呢？他也懂得诸佛过去的因缘，他知道过去诸佛都是引大施小，引实施权。实际的佛法隐藏起来，那么施展什么呢？施与这个全教的法门，我说全巧方便，全教的法门，施与全教法。好，这个时候呢，他就清楚了之后，他就没有入灭了。那么声闻法当中示现什么呀？示现说那个魔王来跟释迦佛说了，哈哈，你成佛了，我们知道，你能够讲你。对这些人，对这些凡夫，你能讲你那成佛所证得的大乘法啊，究竟的佛法？世尊默然说：“确实很难。”对呀、啊，你厉害了。好了，我让你成佛，我也知道你成佛了。告诉你，你成佛是最慈悲的，我也是众生，魔王嘛也是众生。这样好不好？我请求你，没人认得你成佛，只有我认得。我帮帮你啊，这些都是我的魔子魔孙，啊，将来死了之后，统统我来招感，我来招呼的啊，你就别度他们了，你入灭啊，咱们呢河水不犯井水啊，这些都是我的子民，他不是你的子民，怎么样？释迦佛，你不是慈悲的吗？如何？释迦佛说：好啊，我也只能这样，你也是众生，你要我入灭，我就入灭，就不说。这么一答应了之后，哇，土地公听到。哇，这心安矮地，赶快发个 email 给天人。哇，天人说啊，什么释迦佛现在好不容易在世间成佛，人间已经越来越糟糕了。这释迦佛成佛还不度化众生，那这样的话根本不会有人来做天人了，因为他不修善法，要修善法才能升为天人。那通通就做魔王的子孙了，那还得了啊？啊什么啊？现在魔王还跑过去游说释迦佛要他入灭，这还得了？他们就揪揪哎，组团揪团，啊，就东西南北四方上下，这个什么大威德啊、天神、天王等等、大梵天王等，那么就再来到人间，浩浩荡荡啊，租了好几台游览车，来请求什么？请求世尊说啊，不要哦，你老人家要度化众生，不然呢，宇宙暗暗啊，人间呢都不了解脱法。哎，这个时候呢，世尊就知道跟魔王讲，哎，不好意思，魔王你只有一个，人家一堆，啊、他们请我呢是示现度众生啊，那你就退吧。那魔王自知说啊，没机会了，啊，那就退。这个时候他就思考，那既然这样要度众生，那我怎么度？那么诸佛法，诸佛过去久远诸佛的法就现前了，他就看到了，因为他就证佛性了嘛，他当然知道，这个时候他就了解啊。原来过去诸佛都是引大施小，引实施权，啊、哦，这么把实法隐藏，施与全巧法。哎，这个时候他就三七日，一方面讲华严经，一方面知道这个道理，一方面了知了这个因缘了，他就三七日圆满，华严经讲到一个程度了啊、哦，那么呢，他就起于坐。起坐之后呢，阿含人看到他，就我们世间凡夫看到他，就哦，他坐在菩提树下，三七日坐完了，哎，起来了。起来之后，他当然要去度化人啊。他度化人，他找谁度啊？就当然找这个五个老兄啊。当时一直在护念他的，功德很大。当他要去度化他，他就朝着这五个人走过去，就在鹿苑当中走过去。这都在鹿苑里头发生的事。走过去的时候，他们五个人呢就说好了，哎，我们说好了啊，
这悉达多太子来，我们不起来啊！啊，大家说，那哪晓得呢？走越走越近，越走越近的时候，那个佛的庄严相、清净自在、解脱相，已经不是那个修苦恨所示现凡夫的样子。这五个人啊，大家本来都说好，结果大家都违背说好了约定，大家都傻乎乎的就站了起来。他一走近了，傻乎乎就跪了下去，就顶礼了。顶礼的时候，就一点儿怨恼心都没有。然后就顶礼说：“哎呀，这个达多悉达多太子啊，您证得道理了吗？啊，证得解脱法了吗？”他就跟他讲：“我已成佛了，我告诉你们，如是如是。”开始三转四地法门。啊，这个要正转啊，那么啊，这个要劝我们呢，劝这个一切众生呢，说，这个苦。空无常，这个所谓的苦集道灭，或者苦集灭道也可以，苦集灭道比较有道理，苦集灭道的四圣地法门，说四圣地法门，苦集灭道，先说果再说因，苦的原因是集，灭的原因是道，这样懂意思吗？所以说苦集灭道，先说果再说因，何以故？先给你好处，先给证明结果给你知道，人间苦吧，你看到了哈，人间苦，啊，我生而为女人啊，好苦，女人是比男人苦的，不自在，生理的那些啊，一年十五六岁开始生理期，一直到五六十岁，还来个更年期，很严重的更年期啊，脾气都怪怪的啊，是这样啊，那么是这样，然后少女情怀十八变。啊，老抓不透头脑，这两端都不能，两端都很难度。那中间那个中间，他身体力壮，他也很难度。所以说，女人就是这个样子嘛。那么的，这是苦。那这苦不是你倒霉，那是你的结果，你过去世的结果是这样。好，那男人也苦哦，男人真命苦。啊，是这样。那么出外呢，要打拼啊。那么呢，人家呢，这个骂你，侮辱你，你为了家里家小啊，你有社会责任，你要养家糊口，也得为五斗米的折腰啊，忍气吞声，这也是苦啊。对，然后呢，好了，很有钱了，赚了很多了，那怎么样啊？亲戚朋友对你都不真心，只觊觎你的财产。对你说的话，对你的恭敬，都不是你都觉得他不真心的。你哪里找一个真心的人对待你？所以越有钱，地位越高，周边人越假，越虚伪。而且虚伪，你又不能把它拆穿，因为他要装的那么样子拥护你，假控口很痛苦。有钱的人绝对也是痛苦啊！而且他的痛苦还不敢给人家知道，啊，真的是苦不堪言，不堪言不敢说的那种苦。大家都羡慕你啊，结果你可不敢说，哦，是吧？那么有地位啊，有地位，你的地位从哪来？民主时代的话，是人家抬轿抬上来的，哦，很有地位，很有地位。结果呢？结果是，你想下轿，人家也不让你下，啊，我常常讲，我说在民主国家里，你想害谁，叫谁去选总统，只要当一年，你看老的老的不成形啊，你看看那个样子，哎呀，那老到这简直就是判若两人。啊，本来还觉得还像他，还有个年轻样的，那一老了就是这样。那还有那当完总统，马上就进了监狱的啊，是中华民国还真的是开华人的记录，这样很不错。他这样视线倒很不错，表示什么啊？民主时代啊，就是这样，你不能乱干。好了，不谈这些了，这些都是就是人生是苦，先告诉你苦，然后才说苦是有原因。哎，苦的结果你马上尝到了，点醒你之后，哦，你知道苦了，哦，假扣，好，很苦。那我告诉你原因，就是急就是苦的原因啊。那么呢，灭啊，如果你说不苦的话，不苦是这个样子，自在解脱。这个讲声闻法哦，所以就有解脱法了啊，解脱啊，无我啊，离生死哦，这么哦，这么好，那怎么做啊？修道。所以先跟你讲结果，再跟你讲原因。所以苦集灭道是这样讲起来的。好，那么这世尊对他们开始讲这个三转四地法轮啊，就先说苦集灭道的事实，先说，然后再说苦集灭道的什么呢？劝你苦集灭道要修啊，
缩转，那么呢劝转，再来正转，正转就证明我已知，我已断，我已正，我已修，这样就是说一说就三种，缩转、劝转、正转，就三转，是这样说而说明，说明这个道理，说完了之后我劝你要修啊，唔通搁困啊，听好清楚，哎，这是劝转，懂吗？啊，哪个困边仔的人，甲猪鼻子嘞，大腿甲凉了，大腿把他拽一下，他就醒过来，他一定不敢叫，因为一叫马上就知道原来他在睡觉，对不对？啊，那么抓一下之后他醒过来了啊，那就叫劝转啊，这样啊，劝他不要忘记了啊，不要忘记修行，然后再来证明，然后说我已经修，我已经断，我已经正，这样懂吗？这叫正转，所以就三种，缩转劝缩转劝转正转，叫三转。对五比丘这么说啊，五比丘听了欢喜啊，那欢喜之后说，那我们也要修行，我们正式要跟你这样修。那这个时候世尊就什么啊，善来比丘，只用说的而已，不用剃头刀，也不用怎么样，业感所转，功德力加持，虚法自落。那么袈裟着身，你为什么能这样？因为这只有大乘，尤其是只有天台中能解释，就是什么叫做心物合一，三千在一念。三千世界在一念，这是直接真的是会心转境转的，心转境转啊！你为什么你没看到太阳？鬼是看不到太阳的，那太阳不在那呢？不，那是你心中的太阳。不是有老虎吗？那是你梦中的老虎，那绝对是你心，你的视线一个肉体，一个物质。什么叫物质？物质是被你认定的东西啊，是你的心去认定叫做物质的。什么叫做成长？什么叫做太阳？那都是你的心去定义的，了解吗？所以说无心无物质，然后无物质也无心，要倒过来，两个是平等的，不是说先有心才有物质，也不对啊，也不是说心有物质才有心，都不是，是心物一元，一元同一个不思议境，那么所以真的能够虚法自落哦，能够袈裟着身。好，那么这个时候他就五比丘就开始修，这就是所谓的开启了所谓人间的佛教因缘，在这里开启，因为人间第一次正式的有佛了，那么也有五比丘了，而也被教导解脱法，这是人一般听得懂的教法，那么这就属于阿含时或者叫鹿苑时，因为发生的地点在鹿苑，整个故事发生的地点，开始发生的地点是在鹿苑，所以以地点说叫做鹿苑时。那么讲的经叫做阿含经，那什么叫阿含？阿是无的意思，无比，含是比的意思，无比法，无对法，就是说它就声闻法来说，当时印度96种外道各说各的法。也有讲求纵欲的啦，也有讲求离欲的啦，也有讲求什么自我伤害，也有讲求学鸡学牛的啦，有人居然学鹤啊，鹤会单脚立，他看到有鹤死了之后，他最后一次死了，结果升到天上去，那就说那叫鹤，要跟着鹤学，那就人不做人啊，人要去做畜生了，他就站在那单脚立。单脚一辈子要单脚立，很苦很苦啊，单脚立这样子，你要看你的身体好不好啊，你只要闭眼睛单脚立能超过两分钟，我的书呢那很难的，你懂吗？你要旁边东西不要太靠近，不然会 摔到鼻青眼肿，然后旁边都不要东西，然后眼睛闭着单脚，你马上就稀里哗晃到不行了啊，是这样，可是你慢慢的站慢慢的站，身体越来越内脏越来越统一，越来越统一，越来越统一的时候，你就能超过一分钟、两分钟、三分钟，站得很自在，那你的气功就练起来了，你内在的气就足，而且你身体就归位了。所以这最简单的健身方法，就在疗房里，也不用叫，不用跑，不用跳啊，东西拿开一点就好，不要一出来鼻青眼肿，人家问你干嘛？都我法藏法师教的，教我这样。那我告诉你要把东西拿开的啊。那么好，你就这样站，这样就是一种练功的方法。他就像学这种，这是外道嘛。所以当时96种外道什么都有，还有那学牛的，还有学牛的，学牛叫，学牛吃草，还有这样子，还有裸体外道。他说这样才叫修苦恨。
裸体哦，到处都裸体，他处处都是裸体，但是你不能对他起淫念，因为他真的是苦修行，头发很长，然后他头发不是为了遮身的，他就是啊，他完全不修边幅，阴晴圆缺，生活的怎么任何状态之下，他通通是怎么样，在森林里过日子，像野兽一样子的，身体没有屏遮，啊、哦，是这样。那迦摄尊者的那个什么太太，长得很庄严，过去世的业力所感，他就去做裸体外道，啊，真是很惨。哦，那是很坎坷，当年也是这样。好，那时候罗铁好多外道，这么这些说的方法、道理、修行的意义，都是要不就颠倒，要不就是不够究竟。只有佛法，我说声闻法，跟这些外道比是无比的、无上的，是无比法、无对法，就没有能够跟他比拟，能够跟他对应的，他才最究竟的。这样懂吗？所以叫做阿含，这个法门叫做阿含法。所以这样的经叫做阿含经，那叫阿含经啊。那么阿含是无比法啊，是这个意思。所以说啊，说是阿含，刮胡无比法，或者有时候也叫传来的圣法。这个是声闻人，这是南传人他们对阿含经的一个解释啊，叫传来的圣法啊。传来是什么？为什么叫传来？因为当时世尊所说法没有录音，没有录影，也没有被记录。就是硬被听下来一段一段的话，然后第一代的弟子就是圣弟子们就记录记忆，用背的就背在心里，然后呢他在剃度徒弟的时候就说啊，世尊曾经这么说，那你就再记，我说一句你记一句，都死记硬背，生吞活剥是这样子的，用记的。那么记的辗转记，所以说就是传来的记来的，一代一代传过来传下来的的法啊，就是就叫传来之圣法。那为什么叫圣？跟世俗来比较，跟人间的一切法来比，它是圣法。那这是跟儒家讲，我们至圣先师那个圣是不一样哦。那个怎么圣？七圣八圣那个圣是不是剩下的圣啊？但是呢，那个圣是什么？那个圣是他们自己说的，那你就没有解脱嘛。孔老夫子讲人伦啊，这很好。那就只是人伦、哦、那么他再怎么好、哦、建立了属于东方中国式的人伦观念，那也很好。那但是呢，那终究不是解脱。所以你看儒家哪一个解脱？没有啊，是不是？他甚至于还会反佛教嘞、啊、说什么佛教哎无亲无君无父，出家就是无君无父、啊、然后呢，这个不生小孩就是无后。啊，然后没有男女敦伦呢，就是什么无有伦、哦、我公告我教父听啊，他是用他的角度来讲的嘛、哦、他不知道说君又怎么样，君不过就是一个人间有福报的状态子顶出来的一个最有福报但不一定有道德不一定有智慧的那个人在领导，这样而已啊。他不了解那什么叫儿女，儿女、哦、有儿女就有孝顺啊，没有啊，无冤不来无债不讨啊，那就是冤亲债主来的啊、他不知嘛，为什么？因为他们孔老夫子就说未知生焉知死啦，他就不了，他就不能谈三世因果，只谈人间现前眼前的人伦关系。好，固然很好，有它的价值，可是究竟是这么样的缺乏嘛，缺了太多东西了嘛。所以你了解这样，那你就知道那是不能同日而语。所以这里讲的圣是只有佛法才能叫圣，这样懂吗？意思吗？那这样我们讲世尊讲佛，外道也在自称他是佛啊。我们说他是什么呢？为世所尊，我们的世尊，我们佛教的佛啊、哦，就是这个名称是不通烂的，是只有在佛教里的特别提的啊、哦，这个圣法。那么有啊，长阿含经通说无常四谛破外道，有中阿含经。长阿含、中阿含、哦、真一阿含、杂阿含等这些名称、哦、等一下你会看到啊，所谓这些名字是以它的篇幅每一段经文的长短来分的。那么要讲无常，要讲四谛法，要破外道，这有时候论述上都会比较长一点。无常法都是要论述的一个道理，或者讲一个很长的一定长度的故事给人给你听，所以一般篇幅比较长，所以这个时候把这一类篇幅都集到一块，那么呢就称为什么呢？称为这个长阿含。
那么好，那么中阿含就是篇幅比较中等的啊，叫大部分在谈什么？明即静，明真即空义，讲空义的，啊，讲空义，讲空性道理，他没有长篇大论，啊，就是差不多中篇幅的一段文呢，就是讲那个中，因为其实空性的道理，讲缘起，此有故彼有，此无故彼无，此生故彼生，此灭故彼灭，这样子的缘起相的道理，世尊其实在传统的我们说阿含经里有讲的，他并没有大大的论述太多太多，所以他是中阿含。那么真一阿含，什么叫真一？就是就一什么什么什么，一什么什么，接着叫二什么什么什么，二什么什么，三什么什么，他就是这样子。法术上面就一啊二啊三啊四啊一次增加上去，他把这样子作为编排的方式，叫增一，一次增一个名词，他用把类似的名词集在一起，道理怎么样不管了，反正这样类似的名词集在一起叫做增一阿含，就明人天因果，专门在谈的是明人天因果的。那么再来就杂阿含，杂阿含，杂阿含就明珠禅定等，说禅定修法，那么就讲的比较杂一点，那么有时候杂是指内容，不是说乱七八糟叫做杂，就是说内容多，把前面 不相涉的通通放在这个杂阿含里头谈，所以这叫杂阿含，就是这就是随意给这样的名称而已啦，那么做一个分类，等四种阿含，那么呢依经题或者依处来立这个名，这个时候世尊说什么呢？我刚刚讲就是讲人间是苦的苦道法，苦法，是这样。啊，我们讲，所以说但说声闻的三藏教，声闻教为什么讲声闻？为什么讲说是声闻呢？这个以佛音声，听闻这样的佛的音声而闻于什么？闻于己的自性自心当中而升起修道的因缘了。那么这样子呢，我们说他是声闻的弟子啊，闻佛的教说教法啊，那样子。那么这个你说那哪佛法哪一样不是闻佛教说？你看大乘法就不是，不只是这样，大乘法甚至还有天人说啦、菩萨说啦，怎么样？因为那是久远究竟的法，所以长期以来世尊在他处说，也可以由他人来教说教导，是这样，这样子就。更广了啦，更广。那声闻三藏教法，那么约化仪教导的方式啊，我上一堂课讲化仪嘛，就教导的方式啊，名之为渐出。前面讲叫顿，就直接说，有没有？我譬喻了，我上一堂课譬喻了啊，广经老和尚，他就不给你算脚方便，我直接说。现在呢，叫做渐，就是慢慢的导引你，调熟你，叫做渐。那么渐有分渐出、渐中、渐后。三种渐，那么这里是渐出，就是刚开始啊，导引你，刚开始导引你啊，让你呢，出懂得要修行啊，出懂得要修行，叫做渐出。好，那么是这样啊。